云林县环保局执行着粪扫破地的检查，发现这个无合格率是将近70%。环保局是呼吁着民众要确实做好着粪扫分类，若是无改善，未来会罚钱哦。 为了推动粪扫减量，云林县环保局今年3月开始做粪扫的检查，发现有6-7成的粪扫拢无做分类。顶礼拜检查了后，有北港、大溪、口湖、麦寮、元将5个乡镇5架粪扫车因为无合格，就互退回。就是垃圾车要进到掩埋场或者是焚化厂之前，我们会进行一个检查作业哈。根据统计，大部分的民众拢惯势甲回收的物件粪扫，甚至是食剩的物件当做伙，呼吁民众莫因为方便就无要做分类。那我们所谓的资源回收比较常见就是便当盒、饮料杯，好，那或者是塑胶瓶。这届互退回粪扫会互各公所的清洁队来做分类，未来环保局嘛会继续做检查，尤其是针对黑色的粪扫地啊。环保局这边哈，那会派遣我们稽查人员哈，那沿着垃圾车收集的路线哈，那进行一个解袋、一个稽查的作业哈。环保局表示，目前的先用可控的方式，未来若是要无改善，粪扫可能就会互拒绝无买收，甚至是开罚单。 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